你再说。阿奶，阿奶，哎呦，这是阿奶，我回来了，阿奶。哎呀，回来了！给我看看，剪头发了。嗯，多精神呐！那是阿奶，更帅了。阿奶是啥呀？香。你爱吃的都是你爱吃的。哎，先去洗手。是了，洗手，每次都洗手。哎呀，阿奶，快点，我饿了。啊，回来就要吃。噔噔，给你买的阿奶。那个服务员说啊，你们这个年纪最适合穿这个，是天丝，你摸摸看。哎呦，真滑，特别舒服。多少钱啊？160。哎呦，太贵了。阿奶，你试试看嘛，试试，特别好。阿奶，好好好，试试阿奶。哎，一会儿再试，先吃饭。行，吃完饭再试啊。放这阿奶啊。那给你的，我也有。那个好的我看了太贵了，我就给你买个基础的。等以后啊，我有钱了，一定给你买好的。你先别想钱的事儿了，你先考上大学再说吧啊。不是，我给你买礼物，你也不感谢我。嗯，谢谢你，哥哥很喜欢，乖。嗯，恶心，你吃饭。以后啊，要听你哥的话啊。我听他的，我才不会呢。我以后啊，肯定混得比你好。嗯，有志气。这叫有志气啊？这口气比脚气大。你连媳妇都娶不上，还说我呢？等我以后毕业了，一定先娶个媳妇。阿南，你听听，梦都开始做上了，还娶媳妇儿？哎呀，你怎么这样说您阿弟呀？您还说您不偏心？吃。你也吃你的蛋，给你做的。我知道了。嗯，好吃。嗯，好吃。真会挑时候啊，肉刚熟，人就到了。夏夏呢？啊，他就在师傅那儿了，不用管他。对了，这是夏夏从上海带回来的特产啊，从网上订就行了，专门带回来多沉。边烤边吃啊，吃点，大伙儿。来，都熟了啊，别先吃这里边的。哎，你别弄得到处都是。开趴就开趴的气氛。谁买的花呀？我有品味。哎，一会儿我的原创歌曲《寂寞的男人》啊，也给你们安排上。原创歌曲与朋友喝酒最配了。哦，来，慢点，哎呀，来，同志，谢谢。哎，大杯子，哎，来，这还有弟弟，来，弟弟不能没有了，就喝这个。哦，都有了。来，干一个！哎，等会儿呢。干杯之前呢，我们先说一点祝酒词，从我开始。祝在座的各位啊，身体健康，平安幸福，好吧？好。祝我们友谊长存。祝天天开心。长风破浪会有时，直挂云帆济沧海。祝我们全都能发大财，心想事成。好，祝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。哇，全场最佳啊！再奖励一杯。啊，祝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。四季的光影，我看见花火。哇，香槟怎么那么甜啊？大家，够着了。
喝习惯了，喝不了香槟了是吗？去远方的地方遇见你。回来了，给您带的礼物。师傅，还有什么事儿啊？我不去上海打工了，我还得多练练，多学学。